如果你的巧合、佛系以及这一系列车型，如果车头有异响的话，但是灯这里的异响已经解决了，还是响，那可能就是这个前面这个罩罩跟后面这个罩壳子接触不大好，一招帮你解决，治疗好这个异响的毛病。你需要一捆胶布，就像这样，对着它进行缠绕。尽可能的拉紧胶布，缠绕大概3到5圈，左边也是一样。OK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用的话，请一键3连哦，关注我的视频，不定期更新摔车小技巧。